有缘人，你以为低调是软弱？错，这才是收割财富的终极杀器。那些年入千万的隐形赢家，从不高谈阔论，却总在关键时刻一击毙命。他们看似平凡无奇，却暗藏掌控人性的致命手腕。你身边是否有这样的人？表面人畜无害，实则深不可测。真相是，真正的强者从不炫耀锋芒，而是用扮猪吃老虎的谋略，将贪婪、虚荣、懒惰化作财富密码。为何你拼尽全力却沦为炮灰？为何有人轻松躺赢却能笑到最后？这篇颠覆认知的生存法则将撕开低调背后的血腥真相，教你如何用最隐秘的智慧在无声中绞杀对手，成为丛林法则下的最终赢家。据说有福之人都会在观看前点赞订阅，财运会暴涨。俗话说，闷声发大财，扮猪吃老虎。到了今年，这句话尤其重要。那些真正能赚大钱的人，往往对人性的弱点看得透透的，但他们不会去批判，而是懂得利用这些弱点，顺势而为，赚得盆满钵满。反观普通人，一旦赚了点钱，就忍不住炫耀，恨不得让全世界都知道自己多了不起。而真正的富人呢？他们总是笑着说运气好罢了。做人要清楚自己几斤几两。其实很多企业家白手起家，就是因为他们精准掌握了人性的弱点，懂得如何借力使力，一次次赢在关键时刻。越是成功的人，越明白低调的重要性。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现象？年收入10万和100万的人看的是机会，年收入100万和1000万的人看的是人性，而年收入1000万以上的人看的是规律和本质。跟随年入1000万的高手学习后，你会发现，那些真正会赚钱的人，个个都懂得扮猪吃老虎。现实往往比我们想象的复杂得多。这里分享一段很有意思的话。人可以分成4种类型。第一种，看起来很厉害，实际上也很厉害，真正的高手。第二种，看起来很厉害，接触后才发现其实很一般，属于徒有其表。第三种，看起来普通，实际上也确实一般，没有什么大本事。第四种，看起来普普通通，但越接触越发现深不可测，真正厉害的人往往属于这一类。为什么第4种人能取得最大成就呢？因为在人际交往中，大多数人不会去防备那些看起来普通的人，不会对他们产生威胁感，甚至不会太在意他们，这反而给了他们足够的成长空间。这样的人往往天生就懂得隐藏自己的锋芒，让对手低估自己，最后再一举反击，出奇制胜。所以如果你觉得自己能力很强，但进入一个新环境，不熟悉的领域时，最好的策略是什么呢？就是先低调，先观察，先学习。别急着表现自己，而是一步步展现实力，让别人慢慢觉得你深不可测。很多人一到新环境就急着表现，恨不得把自己10分的能力发挥出12分来，拼命让别人觉得自己很厉害。殊不知，
这反而是实力不够强的表现。预期管理很重要。如果一开始别人对你的期待太高，随着深入接触，难免会失望，最终对你的评价也会下降。相反，如果一开始大家对你没有太高期待，但随着时间推移，发现你比想象中更可靠、更厉害，他们对你的印象就会越来越好。所以，进入一个新环境时，记住，先沉住气，先观察，先学习，学会扮猪吃老虎，让自己在不知不觉间成为真正的赢家。当我们面对许多事情时，千万不要急着表态。进入一个新环境时，最好的策略是多听少说。哪怕你在这方面经验丰富，甚至早已有成熟的看法，也应该先耐心观察，认真了解其他人的观点。等到被询问意见时，也不要急着亮出鲜明立场，而是条理清晰地表达自己的想法。很多人犯的错误，就是太急于表现自己，总觉得自己的观点才是核心，想要借此证明自己比别人更优秀。但其实，你有没有实力，别人迟早会在相处与合作中看出来，根本不需要急于一时。在这个时代，真正怀才不遇的情况已经很少了。只要你有能力、有想法，大多数情况下都能等到属于自己的机会。而关键在于，在机会到来之前，不要焦躁，而是要审时度势，冷静分析现实情况，把握住时机，一鸣惊人。当你独立负责一项工作时，重点是做出成果，但注意投入8分心力就好。这里说的8分心力，并不是指敷衍了事，而是要尽全力把事情做好，但不用把自己逼到120%的极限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在一个新环境里，如果你一开始就全情投入，把事情做到极致，可能会引起其他人的不满。或许你觉得有能力当然要展现出来，但事实上，当你一开始就表现得太突出，反而容易让人产生排斥心理，甚至会让别人对你的标准期待过高。若后续无法持续保持，落差感反而会让你的评价下降。所以，进入一个新环境时，最聪明的做法就是稳住阵脚，先适应，先观察，做好当前的工作，但不用急着锋芒毕露。这也是一种策略，一种智慧。真正懂得扮猪吃老虎的人，甚至会主动暴露自己的不足。许多人总想塑造完美人设，生怕别人发现自己的缺点，但那些真正厉害的人，反而会坦然承认自己的短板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人性如此，人们更愿意亲近有缺点的人。如果你脾气有点直率，大家会觉得你是个真性情的人；如果你的社交能力一般，别人反而会认为你心思单纯，没有心机。相反，当一个人表现得完美无缺，反而会让人觉得有距离感，难以交心。这不仅适用于职场，在日常人际关系中同样如此。人与人之间的相处，并不单纯取决于能力，能力强的人未必就受欢迎。真正受欢迎的是那些既有能力，又懂得体贴别人的人。他们不会过度炫耀自己的才华，更不会因为自己能力强就去贬低他人。
当别人发现你不仅有实力，还谦和低调，懂得分寸，自然会愿意给你更多机会。这样的人无论走到哪里，都能够赢得尊重，走得更远。很多人一提到扮猪吃老虎，就觉得带着点阴谋论的意味，庞父是耍心机，藏实力，等着关键时刻一击必杀。其实这并非是玩弄权术，而是一种智慧，懂得在不熟悉的环境中收敛锋芒，避免过早暴露自己的底牌，才能更快融入，并在关键时刻抓住机会。会藏拙的人往往能走得更远。俗话说，木秀于林，风必摧之。尤其是在职场和生意场上，低调做人，谨慎行事，往往比锋芒毕露更能立足长久。真正有能力的人，往往不会急于表现自己，而是懂得韬光养晦，静待时机。相反，那些真正缺乏实力的人，往往喜欢高调炫耀，恨不得让全世界都知道自己很厉害，结果反而容易被人看透，被现实打脸。古人早就悟出了这个道理，比如六韬有云：鸷鸟将鸡，卑非敛翼。意思是说，猛禽在捕猎之前，往往会先低飞收敛翅膀，让猎物放松警惕，然后才猛然出击，一招制胜。动物世界里，狮子和老虎在捕猎时都会先趴伏在地，借助草木遮掩自己，等到猎物靠近，再雷霆一击。同样的道理，姜太公在渭水边直钩钓鱼，看似愚蠢，实则是深藏不露的智慧，最终得到了周文王的赏识，实现了建功立业的梦想。现实社会里，那些真正厉害的人，从不会急于展现自己的实力，而是懂得伪装自己，静待最佳时机。在商场和职场中，我们常见两种人，一种是扮虎吃猪，即自身实力不足，但喜欢故作强大，用夸张的包装和虚张声势来震慑别人。另一种是扮猪吃虎，即明明有很强的能力，却故意低调示弱，等到关键时刻才展现实力，给人致命一击。聪明人往往选择后者。比如，一家初创公司在刚进入市场时，如果直接告诉客户我们是新公司，那么大概率会被拒绝合作。相反，聪明的做法是通过包装企业文化，精心打造官网，营造专业形象，塑造出一家成熟公司的感觉，这样才能赢得客户的信任。事实证明，适当的自我包装不仅能降低别人的戒心，还能迅速打开市场。社会如丛林，示弱反而是一种生存智慧。上善若水，水能柔能刚，看似柔弱，却能随势而行，最终滴水穿石。一个过于刚硬，不懂示弱的人，往往容易树敌，甚至遭遇无端的阻力。真正的强者，往往懂得在必要时示弱，在适当时机展现实力。示弱并不是让自己真的变弱，而是一种策略，一种伪装。正如绞杀藤，看似普通的藤蔓，却能悄然缠绕并绞杀大树。非洲热带雨林里颜色鲜艳的小青蛙，看起来无害，却深藏剧毒。曼陀罗的花朵美丽动人，但其实是毒性极强的存在。
大自然的智慧同样适用于人类社会，表面上的柔弱不过是掩盖实力的一层保护色。所以在这个时代，想要站稳脚跟，就得懂得如何进退自如。示弱不是认输，而是为了蓄势待发；藏拙不是怯懦，而是为了赢得更长远的胜利。思考能让我们不落入更深的底层，而巧妙运用智慧，则可以让我们活得更好。是甘于平庸，还是在山顶看风景，关键在于我们的认知和选择。认知可以不断升级，选择也可以允许有失误，但绝不能停止学习和洞悉人性。毕竟在这个人生如海的时代，人性就是一个巨大的筛子，总会有漏网之鱼教你做人。总有些人带给你伤害，给你背后一枪，让你痛苦，也让你不断成长。而你以自身的能力不断缝缝补补，才能望到人生中更多的机遇和财富。8个精明人扮猪吃老虎的特征：一会装傻，看上去大大咧咧，性格直爽，傻兮兮笑呵呵，凡事看似不在乎。但一旦涉及自身利益，他们绝对据理力争，寸步不让。当然，蠢人是看不懂其中门道的，他们的口头禅往往是不知道、不清楚、不了解。2会套话，通常聊天时少说多听，以满足对方的表达欲和好为人师的虚荣心。他们会顺着对方感兴趣的话题延展，让对方越说越兴奋，越放松，从而悄无声息地获得自己想要的信息。他们懂得察言观色，比如对方呈现小公主状态，就给予王子的呵护；如果对方展现母性，就让自己像个儿子；若对方表现弱势，则展现霸气。总之，让对方内心植入一种依赖或内疚感。3深藏不露，关键时刻才展现实力，平时隐藏锋芒，绝不事事逞强。越锋芒毕露，背后议论的人就越多，甚至会招来不必要的麻烦。真正聪明的人深谙处世智慧，他们明白急于表现自己并非明智之举，而是选择默默沈淀，如深潭静水，看似平静，实则暗藏力量。在机遇来临之际，他们以雷霆之势一鸣惊人，既能避免嫉妒，又能精准出手，达成目标。4敢吃亏，在面对挑战或不公时，他们懂得忍耐，并等待合适的时机予以反击。会吃亏敢吃亏，绝不是懦弱的表现，而是一种以退为进的智慧。他们有更长远的规划，明白有时候眼前的吃亏只是暂时的，急于针锋相对，反而可能破坏全局。就像一场博弈，暂时的退让并非认输，而是积蓄力量，等待对方露出破绽。当合适的时机来临，他们的反击如精准的利剑，直中要害。正因为他们懂得隐忍，才能在复杂的人际关系和竞争环境中保持清醒，最终反败为胜。周围人可能最初会误解他们的吃亏为软弱，但一旦他们成功翻盘，那些误解便会烟消云散，取而代之的是由衷的钦佩。敢吃亏的背后，是远超常人的远见卓识与强大的内心定力。5
深藏不露、智慧的审前。真正有实力的人，从不轻易张扬。他们习惯以谦逊的态度示人，不把内心的想法写在脸上，不让人一眼看透自己的底牌，从而避免被轻易拿捏。当然，该有的锋芒并不会缺席，只是他们深知何时该藏，何时该露。会藏拙的人，如同静夜里的星辰，看似不起眼，实则自有光芒。他们深谙一个道理，过度张扬容易成为众矢之的，而适当的低调却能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。在日常相处中，他们不会毫无保留地表露想法，而是像一本未翻开的书，让人难以窥探其深意。因此，他们往往在关键时刻才能显现真正的智慧，而不至于被人提前针对或设防。然而，藏拙不等于懦弱，也不意味着一味隐忍。当触及原则底线，或真正需要展现实力时，他们的锋芒才会显露。这时的爆发往往更具威慑力，令人不敢轻视。就像利刃出鞘，寒光凛冽，一击必中。他们深知人性多有轻贱，过度袒露往往换不来尊重，反而可能被人利用。因此，他们在低调与果断之间，总能掌握精妙的平衡，从而在人生的棋局中游刃有余。6. 左右逢源，游走人际的高情商。真正精明的人，懂得在复杂的人际关系中灵活应对，不轻易表态，不仓促站队。面对各种矛盾，他们不急着选边站，而是保持中立，巧妙周旋，让自己始终立于有利的位置。他们知道，盲目站队可能会让自己陷入不必要的纷争，而适当的模棱两可，却能让各方都对自己保持好感。例如，在职场纷争中，两派各执己见，势不两立，而左右逢源者却能巧妙地认同 A 方的创意，同时也赞赏 B 方的严谨，让双方都觉得自己得到了支持，化解紧张的氛围。但这并不意味着毫无立场的圆滑。真正的高明之处在于，他们会在合适的时机提出建设性的意见，让自己成为问题的解决者，而不是纷争的参与者。如此一来，他们不仅能在复杂局势中保全自己，还能赢得更多人的信任，成为不可或缺的存在。他们就像润滑剂，让周围的关系更加顺畅，既不会让自己陷入困境，也能为未来的发展铺平道路。这种能力让他们在人际交往中游刃有余，始终立于不败之地。7. 会拉拢人心，精准经营有效人脉。真正聪明的人，懂得识别有价值的人脉，并懂得如何维护和拓展它。他们深知，在这个竞争激烈的社会，靠个人单打独斗，远不如有一群志同道合的人同行更有力量。他们能清楚分辨谁是朋友，谁是敌人。对朋友，他们不会吝啬关心，时不时的问候，并非虚伪，而是经营关系的必然之道。而当朋友给予帮助时，他们也懂得及时表达感谢，甚至在对方需要时主动回馈，让情谊不断加深。对于真正支持自己的人，他们不仅会在日常关心，还会在关键时刻给予实质性的帮助。例如，
在朋友遭遇困难时，送上一句温暖的问候，或者提供力所能及的帮助，哪怕只是一个合适的建议，都能让这份关系更加牢固。而在重要节日或特殊时刻，一份精心准备的礼物，一句真诚的祝福，都会让对方感受到自己的真心，从而增强彼此的信任与情感纽带。至于敌人，他们不会刻意对抗，而是保持基本的礼貌和距离，将更多的精力放在朋友身上，因为他们明白，经营人脉的核心不是耗费心力去对抗敌人，而是不断拓展和巩固对自己有帮助的圈子。在人生这场博弈中，强大的人并非靠自己单打独斗，而是凭借精准的人脉布局，开辟出更广阔的天地，让自己始终立于有利之地。8. 善于学习，隐于无形，厚积薄发。真正聪明的人，不仅懂得学习，更懂得如何悄然吸收经验，在不被注意的情况下观察他人，揣摩局势，静待时机。他们像潜伏在丛林中的猎手，敏锐地捕捉周围的每一丝动静，在暗处默默积累力量，等待一击制胜的机会。他们不会贸然行事，而是通过细致入微的观察，洞悉他人的行为模式、思维习惯以及潜在的弱点。学习不是简单的模仿，而是深思熟虑后的策略运用。他们就像工匠精心打磨手中的利刃，每一次观察，每一次思考，都是在为未来的行动做准备。知藏之路，拿捏分寸，知道何时隐藏，是一种神稳的智慧。他们不会轻易暴露自己的意图和实力，而是保持低调，让对手放松警惕。当局势尚不明朗时，他们宁愿选择静观其变，而不是贸然行动。但当时机成熟时，他们的果断令人措手不及。往往在别人毫无防备的瞬间，他们凭借积累的经验和精准的判断，如闪电般迅速出击，直接打破僵局。出奇制胜，以小博大。他们深知，真正的高手从不与人硬碰硬，而是巧妙利用局势，以最小的代价换取最大的成果。这种出其不意的行动，不仅能打乱对手的节奏，还能让自己在竞争中占据主导权，达到事半功倍的效果。这种行事方式既展现了他们深厚的谋略，也让他们在复杂多变的环境中稳步前行，不断突破自我，最终收获成功。好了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还没有订阅这个频道的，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，并在评论区留言一句财源广进，与我建立连结，随缘加入，共修福报，随喜转发，功德无量。